美国在去年12月美国已经在海军有一个军官他发表了一系列的文章，他的基调就只有一个，就是美国不应该全力协防台湾。他认为美国要维持西太平洋的霸权，不能够卷入台海的战争。一旦卷入，美国恐怕失去的会远比得到的要多。实际上，这个重新评估已经开始了。美国在去年12月美国已经在海军有一个军官他发表了一系列的文章。他从2024年就开始发表类似意义的文章。他说他的基调就只有一个，就是美国不应该全力协防台湾。他认为美国要维持西太平洋的霸权，不能够卷入台海的战争。一旦卷入，美国恐怕失去的会远比得到的要多。这个军官叫做 Jonathan Cavalli 他写了一系列的文章他说，美国如果为了台湾要跟中国打一仗，对美国的军事霸权到底是加分还是扣分去年12月在英国的智库国际战略研究所 IISS， 美国针对这个问题展开了军事辩论，这应该是有史以来第一次这个 Cavalli 说这个 Cavalli 以前就写过一篇文章在外交事务季刊，叫做《台湾的谬误》。美国霸权不取决于单一的岛屿，他讲的就是台湾。他认为中国的海军、导弹、空军已经迅速崛起了。美国如果跟中国因为台湾问题交战，美国的胜率其实不高，很有可能导致一个结果，就是第7舰队因为台湾问题跟中国打一架，第7舰队可能全军覆没。那美国为了台湾失去整个第7舰队，这划算吗？他基本上认为台湾就长期来讲是守不住的。他认为美国跟中国在西太平洋一定是一个持久战那你如果因为台湾导致你第7舰队全灭，这对美国是一个重大损失那美国如果没有台湾，你仍然还有日本还有菲律宾仍然可以从日本到菲律宾，还有日本西南诸岛的飞弹基地，还有第7舰队，还是可以维持一定的威慑可是你如果为了台湾全部投入，导致你的第7舰队全灭，他认为得不偿失。他认为对日本来讲，如果日本只有2种选择，一种是没了台湾，第7舰队还在；一种是有台湾，可是台湾也已经非常的脆弱，那第7舰队全灭，你认为日本要选哪一个？他认为对日本来讲宁可没有台湾，可是要第7舰队。他认为这个反而是美国跟日本一个比较好的选择。他认为台湾的军事价值被严重高估为什么？因为距离中国大陆太近了，这就是川普所讲的嘛。你台湾距离中国大陆只有60海里，我美国距离你有9000多海里，我远不济及我这么远怎么保护你？所以我势必只能够从日本或者是关岛把第7舰队全面投入嘛。那台湾距离中国这么近，所以美国第7舰队投入的结果，一定被中国大陆各种导弹轰炸机海军整个全军覆灭，轰灭在台湾海峡嘛。所以美国怎么能介入？这是他的观点所以他认为中国的反介入的能力这么强大，中国大陆要进攻日本，根本就不需要拿下台湾
他就可以直接打日本了，也可以直接打菲律宾啊，哪里需要一定要得到台湾？所以他认为啊，美国老是把第一岛链视为是日本、台湾、菲律宾缺一不可，他认为这是错的，尤其是台湾，因为台湾距离中国那么近，美军如果想要介入保护，全军覆灭的几率是非常高的，所以他认为划不来。他认为美军既然跟中国是要打持久战，所以美军一定时时刻刻要把保存实力放在心里面，当做首要目标啊，就是你不能够轻易的让你的第一舰队就没了，你要保存实力啊。所以他认为，一旦台海开战，美国为了因应必然爆发的持久战啊，初期就要把主力舰队撤退到安全距离，不是协防台湾，这就是他的结论。然后他说：“我相信我的看法也会得到日本的认同啊，因为我如果因为台湾第七舰队没了，那只留下一个虚弱的台湾，那日本被打，那谁能够帮日本？台湾又没有办法帮日本，那到时候怎么办？那当然也有反方的意见了。这个反方是战略与预算评估中心 CSBA 的副总裁蒙哥马利。蒙哥马利啊，他就说，这个 Kevin 你太低估了台湾的军事价值。他认为台湾如果沦陷了，那苏澳港就会立刻变成中国的核潜艇的基地。可是就如同我们刚刚讲的，中国大陆在没收了台湾的东部海域之后，它的核潜艇早晚就会进来了。它并没有占领台湾呢，中国大陆的核潜艇照样在台湾的东部海域，在巴士海峡活动会越来越多。所以蒙哥马利这个论点，我事实上并不同意啊，亮哥并不同意啊。蒙哥马利好像说啊，说你台湾如果丢了，那到时候中国大陆用台湾的苏澳港当做核潜艇基地，那美国怎么办呢？蒙哥马利，你太天真了吧！中国大陆没有拿到台湾啊，他核潜艇已经进来了，你挡得住吗？中国大陆照样透过巴士海峡，透过宫古海峡，把各种军舰、潜舰源源不绝的运到东海岸啊，你怎么可能阻挡？因为这些地方都是公海啊，中国的海军占这么大的优势，你如何阻挡？啊，所以我个人认为啊，蒙哥马利这个是传统观点，我认为越来越没有说服力啊。那蒙哥马利又提了第二点，他说：“你如果让台湾知道说美国不会出兵，那蒙哥马利就说，那台湾就会加速崩溃，就是被美国抛弃了。那台湾加速崩溃，日本会不会也加速崩溃啊？就这种美国不愿意维持战略模糊。我坦白说啊，你认为现在还有多少人相信台湾如果发生作战，美国会出兵呢？我坦白讲，不是多数。我认为连中国大陆都不认为这个可能性很高了，他认为很低了。那日本因为跟美国有协防条约嘛，所以美国本来就要介入，而且美国在日本有驻军啊，有将近3万，所以本来就会介入。只是有关台湾，美国在台湾并没有驻军啊，那美国对台湾不会出兵，你认为台湾人还认为会出兵吗？我认为台湾人早就死了这个心了，大概只有民进党的人相信了。那这个蒙哥马利说，一旦台湾人知道美国不会出兵，那台湾士气很快就会瓦解，很快就会沦陷。我觉得蒙哥马利这个论点真的蛮奇怪的。事实上，即便是民进党最近在讲的调子啊，都没有把美国会出兵当做前提，连民进党、连赖清德都是在讲自己的国家自己救，
自己要防守自己。所以我讲白了啊，我认为蒙哥马利这2点都不成立了。就是说，拿到台湾，中国大陆才有潜艇基地，错，不是这样的。中国大陆的潜舰都是核动力啊，它本来就是可以在海下很长的时间啊，所以它从宫古海峡过来，或从巴士海峡过来都一样，它不一定要需要台湾岛啊，那一样啊。美国不出兵啊，大概早就成为台湾多数人的看法。台湾本来就只能靠自己了，所以有些人就开始走和平道路嘛，像郑丽文啊。我认为这一连串的中国大陆的主动的攻势啊，包括在非洲的一中国计划，在台湾东部海域的一个主动攻势啊，这也使得美国、日本开始有了新的判断。这是最近传出一个消息啊，说台湾的国防部啊，要把他的资料库做异地备援，要放在第2个国家。台湾整个国防部的备份资料啊，以前放在哪里？以前放在美国太平洋司令部夏威夷，结果现在传出来啊，国防部有一个新的标案，有400多亿台币，结果这个资料库啊，竟然要从美国的夏威夷要挪到日本，这是一个很大的新闻啊，让大家感到错愕。